门诊上有很多的家长问我，孩子支气管炎一直咳嗽的话，需要做雾化吗？其实呢，支气管炎与感冒相似，大部分都是由病毒感染来诱发。目前没有特效药物可以直接杀灭病毒，一般情况不推荐过度雾化。如果出现了喉炎、喘息、剧烈的咳嗽等症状，医生会建议孩子做雾化。一般情况下，鼻塞、流鼻涕的症状大约持续7到10天，咳嗽之后在2周左右逐渐的康复。家长们也不用过度担心，你们知道了吗？